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 TGX 空间。终于啊，又是熬到了周末。是啊，既然如此呢，那就继续更新咱们的2期救世主之路系列。今天要登场的是哪位2期呢？没错，就是我们的假面骑士蛋骑。当然了，你也可以叫他巴斯。其实这两个叫哪个就看个人了。反正我个人呢是更倾向于这个前者。说到名字，简单介绍一下名字的由来。取英文中表示诞生的 birth 一词，所以起名为蛋骑。蛋骑呢是假面骑士欧兹中的2期，和欧兹一样都是使用硬币变身。不过不同于欧兹的硬币，蛋骑使用的都是普通的细胞硬币，而且啊，蛋骑还可以通过细胞硬币使用6种战斗武装进行各种组合攻击。例如这样。在后来的欧兹10周年外传和这个剧场版中呢，蛋骑也迎来了它的新形态 Burst X， 使用这个 Burst 驱动器 X 配合虾、蟹、蝎3枚核心硬币即可变身而成。OK， 简单介绍了一下蛋骑，接下来呢看一下表盘主体。本次的这个表盘主体呢，采用的是这个银色加绿色的这个配色组合。这都灰色了，那肯定是逃不过你戴哥的水纹了。其实话又说回来哈，这回这个表盘上的水纹还真就不太明显。然后听一下表盘音效。OK， 接下来呢，联动一下咱们的这个时空驱动器。表盘呢，先把它长按进入驱动器模式。
好的，表盘的音效呢也展示完了，到这里呢，咱们今天的视频啊也要结束了，感谢大家的点赞和关注，下期视频我们不见不散，拜拜。